的食材很新鲜，它不需要用那些很多的辣椒粉啊什么的来掩盖那个食材的不新鲜的味道。就挺随性，然后又挺专注于他自己的那个烧烤的，然后又挺好玩的。我们很相信他的选材，每次他推荐几乎都不会踩雷。嬉笑怒骂是和熟客们的时间交情，而灵机一现的时刻总能给食客带来不一样的惊喜。有一点的好的食材，这个食材我跟你说，我搞3餐给你尝尝，是盐烧，8成熟。好，我去搞。谢谢。我更喜欢这样制作，肥，白肥，很嫩的。挑选肥瘦相间的牛肉，不上任何腌料，直接上烤架。肥瘦搭配均衡，真的好好吃的。牛油受到炙烤，油脂与瘦肉完美融合，吸出奶香味，口感柔润鲜嫩，这又是一次完美的灵感。鸡烧肯定它会长火的，所以保持那个原汁原味的感觉。我跟你烧这个是8成熟，没有干，里面有汁，改良一下那个油烟味不要太重就可以了。小尝试得到客人的认可，风筒辉自是洋洋得意。而让风筒辉的烧烤报得大名的烤肠头，功不可没。肠头是06年那时候开始做的，有一个年纪大我有30来岁吧，是广州饮食界的老行专，我也想他收我做徒弟啊，他不收我啊，就跟我说了几个配料叫我去搞，凭感觉搞啊，第1次烤得不好就第2次烤呗，第1次都成功了。肠头锅中慢熬，吸收汤汁，风筒出世，大火烘烤，有点甜的，是蜂蜜。外层肠皮吸出油脂，变得酥脆。按火烧就按火烧，该要猛火烧就猛火烧。内层肠壁薄，吸过汤汁，入口软糯 Q 弹。吃起来外面就有点脆，像炸过了一样，里面就有点汁，而且它那个葱头有个节力，就配得不错。就没有什么我好像要专门跟人家学啊或者什么没有，可能是我前世做过这种事啊，有时候睡觉做梦啊，突然间就觉得很熟悉，日有所思，夜有所梦吧，其实就是傻子一个。